Se vuoi tu. Se vai. Mannanza, quella.不知道呢。不过无所谓吧。据说那个新嘉宾也得堵。也堵车，也得迟到。我迟到就迟到点吧。反正不止我一个迟到的，就还行吧。晚上好。迟到是肯定迟到的，但我应该迟到不了太久。不可能，玩具箱不还有9公里呢吗？怎么可能是我最后啊？我怎么也得比玩具箱快，所以说我不怕。牛肉干说不让我赢，无所谓呀，赢不赢能咋的？谢谢君君的，谢谢君君的告白气球。估计可能会迟到几分钟吧。谢谢君君，无所谓。什么加入大 logo 组？好。哥的这个守护，不至于，肯定有比我晚的，我怕啥呀？我不怕。谢谢君君的粉丝牌，衣服什么牌子的？这么大的牌子看不见吗？看见了吗？晚上好。确实是真堵。我叫车叫了25分钟。我6:15开始叫车，然后。刚叫到，刚出门。谢谢水瓶少女的520，谢谢二月的守护。咋办呀？今天是这真堵，不光是堵，还叫不着车，关键是。最开始叫到了，谢谢1314，最开始叫到了一台车。离我等他来，黄瓜菜都凉了，是吧？有点卡。谢谢方凯，期待是年度星光，谢谢大家的年度星光。不咋动，因为有点堵。今天好多人都应该迟到吧，特别堵，真是特别堵。我刚才谢谢关关的1314，我刚才尝试着这个坐地铁，后来发现我这没有地铁。谢谢雪花。谢谢猪猪钱的续费。不是我这最近地铁站好像8-9百米呢，
然后大日赛边上地铁站好像也得有那么距离吧，大日赛边上应该就朝阳门，是应该朝阳门地铁站吧，谢谢畅畅，都太远了，我这么来回走我还得走个15-20分钟呢。800-900米近吗？嗯，今天很冷的，骑自行车我穿的太少了，今天晚上突然间降温了。对，现在很冷。哎呀，不光我一个人迟到了，大家都迟到了，那就，而且我应该是迟到是比较短的。师傅，现在我们还有多久能到？快了吗？这不就是马上到了吗？咱们多远呀？2.3公里。2.3公里。听见了吗？我关，你下车我都关单休息，没法干。没法干是吗？这活？对呀，你想2.3公里半个小时。2.3公里半个小时。花油钱没了。您这一天也跑不了几公里。对呀，跑200公里，200多。2.3公里，我骑自行车好像都比你快。对呀、啊，你没法干。没法干。干了一单，关了单。没法弄。半个小时，还咋干了？你们是不是以为我住老远了？谢谢唐宝。对，老远了。其实我这住的就是边上。旁边是谁？司机师傅。骑车不行，太冷了。冷，外面冷。真冷，我这骑到那儿感冒了，要不然骑了。那你进那里边，那里边把能出来不出来？哎呀，不动了，又不动了。这堵的，吓得哪了？咋办啊？我跑起来就不冷了。你们是？到大二赛了，人家在那呱呱发言的，我何时在喘呢？我说你们先发言，我吐一会儿。我在跑枪风了，再岔个气儿。到我发言我就过呗。嗯。我先缓一局呗，第一局拿狼先自爆呗。健身了，但是我健身我也不能在大马路上顶着大风跑啊。再给我2公里走也走到了，半小时。师傅都没说给我整心动了，不是一劲儿费心，这穿捏这一段得半天。真的吗？还有别的人，就是还有别的人，大二赛的人现在还在开直播，然后没到的吗？谢谢韩木冰水。出车都停眼不干了。牛肉干差多久啊？那我就不怕了，那这么多人呢，我怕啥呀？不是，关键你们自己想我过分吗？我住的地方离这儿，离大二赛2.几公里，我提前45分钟出门，不可想象。这他妈迟到了。不能怪我吧？
我又不是说提前十分钟出门，我提前45分，我6:15出来的。是，就怪我，怪我不走路。这么说还是我。现在几点了？快七点了，还差10分钟。差10分钟，7点。咱们还有8分钟。差8分钟7点，咱们还有27分钟到。对。那就是迟到个3-5分钟。今天贵的都，哎，你看导航，你看，看见了，你看看导航那个色儿，比我血，你看楼下，比我那个血色都浓。你看楼下，看见了，没好嘞，没好地儿都哈。你都干嘛？出来干嘛呢？快点，都回家躺着得了呗。这大周末的，养哪乱窜？就五环以内，你看没好嘞，就没一个好地方是吗？那师傅，你回家也费劲的。我就是停马路边休息。啊，你准备停马路边眯一觉呗？嗯。实在不行找个地方吃口吃口饭，对，吃完饭好睡觉。就算是了嘛，没法干。晚点再干吧。就晚点，再听了到8点以后再干。八点以后都不行，得九点。九点以后干吧。回家的反正你走了走不了。那你也动不了，你找个地方还不如眯一会儿呢。都是眯一会儿得了。可不咋的。干了这一番血。为什么你都让我下车呀？是我们现在还有多，就是距离还有多远？2公里，28分钟。谢谢你。其实以朝阳门到哪的，应该3分钟就到2公里。要不堵车的话，2公里我要走得走多久啊？2公里走20分钟差不多。我走20分钟，坐你车27分钟，那还是坐车吧，不差这7分钟了。我估计得20分钟，2公里，2公里20分钟，这走了快来要不了。我走路20分钟，我坐车27分钟，那我为这7分钟，我他妈给自己累得逼喝的干啥呀？就是。谢谢千山万下的这个面对情况。不好打车，好打车，你过了红绿灯，走红绿灯就打。你们净给我扯淡，2公里10分钟。我们10分钟走2公里的话，我1小时走12公里。我们跑步机你要定一个1小时12公里，你那腿都得冒干出火星子来。大概啊，也不知道走多远，在多长时间，2公里20分钟去，送不20分钟，走快点要不了。怎么也得17-18分钟。啊，对，10多分钟差不多。对不对？对，反正至少得满。不能低于15分钟，不可能低于15分钟。那低于15分钟，那不是走过去的，那不是跑过去的吗？对。那跑到那儿就跑一身汗。我得走出汗，然后再一吹风，我得冻感冒了，我得不偿失。就这么。我与其这样，还不如就是。就在800米，慢点，800米，半天没那个必要。要是真走路5分钟，坐车20分钟，我就走了。而且。这么多届大师赛，我是第一次迟到，从来没迟到过。平时都是提前半个点到。谢谢亮亮的1314。按照2公里迟到是有点亏了，是吧？要20公里，也迟到了不亏。但也无所谓，因为我是领导，他们那些人都员工。等员工等领导不也是正常吗？对，对不对？对，我还能我先到我在那等他们呢。对。
都无所谓。无所谓。那就等，那就不下车走。对呀、啊，不走了，哪有领导走道的？就是。怎么了？说的没毛病吧？嗯啊，我是最后一个到学校吧，我不能是最后一个到，我怎么比牛肉干快呀、啊？确实，现在这个车的这个行进速度，就跟这个东北得脑血栓坐复健的那个老爷们拄个拐出门的这个行进速度差不太多。走两步停一步。他两公里十分钟，那我怎么两公里吗？二，哎，我还有十二分钟。对。啊，我是还有十二分钟左拐，还是十二分钟到啊？师傅，那是。十二分钟到。我还有十二分钟到了。对。那不快了吗？快，就过了这一段就快了。就这一个地方堵。对，还有这个地方得五分钟。嗯。700米，迟到迟到吧，那我不是领导吗？对吧？种个豆是啥意思？你们什么？你们赌性得多大呀？我这几点到还得种个豆吗？不知道我研究怎么种啊？绝了你们，真的！种豆那个东西叫什么呀？是叫上电视吗？叫什么？投票？投票？也不是投票，找不着了，没有镜台。哦，过这段就好了。过段就好了。就差我了没有？那个说是那个新嘉宾那个小姐姐也没到呢啊，别不是就差我一个，而且讲道理我可是快到了，我这边看我这边还有十一分钟就到了。汪处是不是还在地铁站呢？这些视频上没到的人好多，咱怕啥呀？对吧？汪处是谁？汪处是胖妹儿，老要讲两句吗？同号人。挺牛逼啊，找到自己的这个方向了。
知道谁接收的，没注意。为什么戴氏没来？戴氏吃鱼，我不吃鱼。嗯，啊，他钓鱼坑里了，天天吃鱼。真的，他当初开那个 JYC， 他去那个 JYC 的频率都没有他来这个吃这个酸菜鱼的频率高。这你说他做买卖要是有这劲头子，有吃鱼这劲头子，早起飞了。他太能吃鱼了，就是什么不二酸菜鱼啊，还是什么特二酸菜鱼，我没记住。反正我是不爱吃那个，他还是每个礼拜都吃。泰尔，哦对，是泰尔。你们都知道这家店很有名吗？注意前车。这是一个有名的店吗？我是不太爱吃他家，我吃不进去。前面如果说再堵，我就下去走了。师傅，咱们理论上距离现在还差多少了？一公里。还有这么远呢？对，六分钟。一公里还是再坐一坐吧，再坐一坐，六分钟，挺一挺。我合计两三百米呢，我就走一走了。一公里还是有点远，超出我的能力范围了。右手。嗯。我迟到了，嗯，早不就迟到了吗？也不是迟到一分钟两分钟了。谢谢随便逛逛开通的守护。快了，我发红包，我给谁发红包啊？发呀，可以发。他们说发红包，没说发多钱。我发个5块、8块的，谢谢打咩。你改个名吧，这名不户外不好念。我以为是打雷了呢，结果这是拍违章，那闪光灯。说下午看着还蓝天白云的呢，怎么晚上这么大那啥呀？没有多久了，三五分钟，快了。就堵那一个电动车，就一个电动车堵一排车，这一点素质都没有。谢谢小林。今天得发力了，我不知道该咋发力。说实话，现在我问问你们，假如我底牌是一张枪牌，然后我第一天站遍了预言家，然后点了狼牌，你们觉得这算发力吗？算吗？但是屁用没有啊，人家也不一定能认下来你是个好人呢。
人家觉得你凭什么他们这么好心呢？你这不就是在搞事儿吗？你还能给人点狼了？那你先出局吧。谢谢小林的一三一四，没毛病吧？谢谢小林的两朵一三一四。啊，你凭什么这么好心呢？完，你说关键昨天你说这个女巫被砍了，然后读了这张神牌，哎，我笑我还得是个狼，就因为我笑了我就得是个狼，笑都不行，啥也没干，啥坏事没干，你笑了，你太开心了，你不应该这么开心。谢谢搜搜，谁能想到啊？谢谢静静。不是，你说我笑，我不是像女巫菜逼读守卫，那你说我也不能因为女巫把守卫读了我就哭啊。而且女巫还抿老半天，哎，抿了老半天，然后就是抿了个守卫给毒了，我还不能开心点儿。哎，很难赢。车在动啊，我这车都飞起来了，我的车已经超过了两个走路的这个游客了。还在直播，今天不打大师赛了，烂了。今天我纯播户外，因为是年度，打大师赛的话我就要被淘汰了，所以说我必须要播户外。谢谢520。这回整快了。今天新人多吗？今天其实我告诉你，也不是说人家是新人，其实来了都会玩，只是说啥呢，很多人吧跟咱们也不熟，完事儿没有建立起彼此的信任感的同时吧，来了以后不知道都从哪儿听那个歪风邪气风言风语，全是什么哎呀这个七不能信，这个八死骗子，来了以后啥也没干，天天就得对你抱有这个敌意，都不认识没玩过就都抱有敌意，一说啥人就感觉你在骗人，你还骗个屁呀、啊、不是总有别人在那儿就是传这些风言风语，那你说怎么办呀、啊，来个新人来见你第一面握个手，哎呀那个怂哥是吧，哎这个我听说过你，我怎么听说过我呀，啊我朋友说了玩狼人杀无脑投你，这他妈的我扯淡的，就找个地方停就行了，我到了。到了，行吗？行。继续带好，谢谢师傅。嗯。这个、得了。嗯。好，慢着。找个地方睡吧。哎，早点休息啊。谁拜拜呀？跟我们。哎，不是。
你迟到了啊！什么玩意儿？我他妈一直在这儿等你呢，你我都抓你，抓你都抓你半个点了啊！你发红包啊，一会儿可、啊。我十几分钟前就放屁，我一直在这儿抓着你呢，你迟到了。他们让我下来接你。放屁，我一直说你找不到路。我一直在这等着你，我就看你迟到几分钟。你必发，你发我就发，好不好？你我没迟到啊，我在楼下抓你呢，你迟到了二十分钟了都快。干嘛？那谁到了吗？你满墙到了吗？不知道，好像还有两三个没到。你拉倒吧，你在直播呢。我下播了。你这铁证如山。我下播了，拜拜了。拜拜了，拜拜，拜拜，拜拜，Hello，一会儿见了。